天字，天呢也要注意一下这个虎撇中间的这个撇的笔画，在这里呢我们也叫做虎撇，就竖下来短一点，撇出去要放开。同时在写天字的时候，两个横的笔画略微的斜度大一点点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天字的写法。虎撇按一下，先竖下来一点，然后慢慢的撇开，就这个虎撇的笔画，按一下竖下来，慢慢的撇开，就是这个撇的笔画呢，头上先要有一点直，然后放开长一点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天如何处理。短横，第二个也是短横，但不要很长，比上面略微长一点。同时在写的时候呢，横的斜度可以稍微大一点，撇竖下来一点点，慢慢的往左边放开，再来写直捺放开短横。竖下来撇开直捺，所以它的撇的头上一这一段略微要有一点点直视，脚再慢慢的放开，然后来处理直捺放出去。上面的横画呢不要处理的很长，因为这种事情最宽的部位在撇和捺。好，我们把天字再来练习一遍。短横，短横稍微比上面长一点，撇慢慢的放开，捺轻到重放开。好，我们这个天字练习到这里。